真消费才敢说真话，我就搞不懂了，这玩意儿是金子做的吗？这么些个蛋糕要小1000块钱，爱马仕也不能卖这么贵吧？好吧，它确实是有蛋糕中的爱马仕之称，那它到底有什么资格可以被这么叫呢？该说不说，颜值确实还行啊，看着就是比那种几十块钱要有质感很多。看看它这个奶油的纹理，先闻一闻它有没有冰香味啊？真香！哎呀，店里一共有10种口味，都被我买回来了，现在我们就一个一个的尝一下。先来个离得最近的红豆千层。这也太甜了吧，感觉像红豆加了蜜，红豆味太重了，盖住了蛋糕本身的味。下一个玫瑰千层，上面一层像是果冻，整体就像是玫瑰和糖浆加起来的味道，完全吃不出蛋糕和奶油的甜。下一个红丝绒蛋糕，耶，居然不怎么甜，哎，口感比之前两个要绵软许多，感觉这个还不错，哎，大家可以试试。这个香槟蛋糕为什么可以这么贵，这么小居然要98。上面这层口感有点像果冻，哇，它这个酒味好浓啊，还是那种超市里68一瓶的香槟的口感，没醒过的那种，不好吃。抹茶提拉米苏经典千层，味道都太极端了，这个偏苦，这个偏甜，导致它什么味道都没有了。粉红棋盘蛋糕，这不就是草莓巧克力蛋糕吗？不过它终于不腻了，甜得很清爽，这个还挺好吃的啊。最后一个威士忌巧克力慕斯蛋糕，这名怎么这么长？我靠，这么说吧，巧克力激活了酒的味道，两者相辅相成，总结出一个字，齁死我了。要我说，这个粉红棋盘和提拉米苏都可以试试，其他的看看就好了。我听说这个蛋糕还要搭配苦茶喝，合着就是我想吃蛋糕，我还得额外花钱再去买茶，去中和它的味道。我花了钱，还得去迁就它。我一般吃这个蛋糕之前，都是要先鞠躬，再给它磕3个响头的，都是消费主义陷阱。哦，以神秘男子喝下某神秘饮料之后，居然做出了这些事情。神秘饮料的背后竟然隐藏着哪些不为人知的故事？错综复杂，真假难辨。让我们根据事件的蛛丝马迹，揭开这一饮料的神秘面纱。欢迎来到今天的信口开饭，我是你们的主持人王大。不知道你们在网上有没有见过这样一种神秘饮料？红牛粉，据说它能提神醒脑，提高人体免疫力等等，这不就是和红牛的功效是一模一样的吗？但是问题来了，红牛粉这么1000克在网上的售价是32块，平均一袋可以冲出200多杯。单论性价比来说，红牛和红牛粉完全没有可比性。那么红牛和红牛粉的原料有何不同吗？我们自己观察详细对比，居然发现了。前提来配料表不能说毫不相关吧，至少几乎没啥区别。那么我就想知道，这两个价格差距如此之大的功能饮料，具体差别到底在哪里呢？所以我本着科学实验求真的精神，准备用嘴尝一下。这颜色和我上火的时候一毛一样。红牛粉、红牛饮料，两杯就颜色来说差不了多少，就是一个淡一点。大发现，这两杯味道居然一样。那么在原料配比和味道上，居然做出如此相像的两种饮料，所以最能展现出这两个差别的就是效果。说到效果，那不就是需要我晚上分别喝了这两杯，看一下谁能让我更兴奋睡不着呗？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上一期我们不是说要来测评一下这个红牛和红牛粉的具体效果吗？根据我查询的资料得知，红牛最重要的成分就是牛磺酸，牛磺酸就是提高神经反应的，具有兴奋作用，也就是看一下喝了哪个红牛更让人兴奋睡不着觉就完事儿了。这个测试跨越2个晚上，呕心沥血的测试终于要在今天揭晓。红牛粉，不，已经早上了，又要去上班了。妈，天杀的，昨天晚上我一晚上没睡。这是第二天晚上测评红牛，昨天晚上喝了红牛之后，睡眠意外的好啊，一觉到天亮。所以经过2天的测评，加上我查询了一些资料，我发现一些不一样的地方。其实红牛里面最重要的成分是牛磺酸和肌醇，还有一些其他的赖氨酸、维生素等等。牛磺酸可以让人兴奋，但是肌醇却可以助眠，所以我喝了红牛之后反而睡得更好了。在价格相差如此之大的情况下，虽然口感和味道能做到很像，但是功能饮料由于其里面的一些成分的添加还是需要比较慎重的，所以大家在选择的时候还是找大厂家比较放心。至于红牛粉就去他妈的。我之前做那个巨大荷包蛋的时候，不是买了个好大的锅吗？我寻思着也不能浪费啊，正好我前几天看到有人在做超大的铜锣烧，派上用场了。这次从馅到皮我都决定亲自动手，以下就是我在网上搜到的教程，据说有手就会。先把芋头和紫薯放在一起蒸熟，紫薯主要是为了染色，趁着蒸芋头的时候做铜锣烧的饼皮。由于这个锅很大，所以用来做铜锣烧松饼的面糊要多大几颗蛋，多加点糖，甜甜的更好吃。再来点蜂蜜、油、牛奶、一丢丢的盐，先搅拌均匀，再混合泡打粉和低筋面粉，搅拌至没有颗粒后静置30分钟。等到芋头可以用筷子轻轻夹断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将它碾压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加点淡奶油、牛奶、糖和炼乳，倒呀，黏糊糊的好甜。接下来就至关重要，锅内不能有水分，把面糊倒进锅里，小火加热，在面糊开始冒小泡泡之后，迅速给它翻面。怎么问题了？这么大的面饼怎么翻面呢？我们要不等它冷了再用手给它翻过来。怎么说呢，这种大的东西吃起来是爽，但是做起来是真的麻烦。剩下的一个面饼我也煎好了，由于时间关系我就不多废话了，直接涂上我自制的芋泥，盖上大被被。怪不得那只蓝色的小猫就爱吃这玩意儿。
松松软软，甜滋滋的。哆啦 A 梦屁股大，一个马桶坐不。哎，哆啦 A 梦是不是铜锣烧吃多了屁股才大？大家来吃下午茶啦！王大河亲手制作铜锣烧啊！我发现现在商家一个比一个聪明，上次那个自热水就不说了，这两天我又发现了一个新奇玩意儿，自热巧克力火锅。你说这些商家真的啥玩意儿都能整出来，我都没想到居然还有自热巧克力火锅这玩意儿。里面有加热包、巧克力酱、棉花糖、蛋黄小卷、威化饼干、小馒头饼干，棉花糖上面裹着巧克力，这玩意儿想想就好腻啊，糖分加糖分的双倍叠加，我是不是要一边打着胰岛素一边吃这玩意儿啊？首先加热巧克力锅底。2000 years、不会坏了吧？这玩意儿没反应啊，我换一个其他的试试。我拆完这个居然好了，和我一样慢热。先把小馒头下下去，顺便涮两个棉花糖。我来尝尝，胰岛素准备好啊！这玩意儿一看就糖分超标。这味道居然那还挺好吃。巧克力酱没有想象的那么腻，棉花糖也没有那么甜，结合在一起意外的不错哎。饼干也还可以，就当做吃巧克力饼干了。口感类似于麦丽素，还是那种半融化状态的麦丽素。事先声明啊，这绝对不是恰饭。不过这个，我觉得你们可以去试一下，这些东西裹上香浓绵软的巧克力，还是别有一番风味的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只有我一个人吃披萨的时候最喜欢吃的能拉丝的芝士吧。哎，要是用芝士做一个披萨呢，岂不美哉？正好我上次做芝士瀑布还剩好多芝士，来吧，那就先把芝士倒进模具里，上面铺点青椒、红椒、洋葱、玉米、香菇、培根、红肠、西红柿、虾仁，像不像样的？嘿，话不多说，进烤箱吧，揍你。2000 years。现在有一个非常尴尬的问题，就是芝士太软了，没有东西支撑着它，如果把模具拿走了它就化了，这怎么吃呢？没见过用勺子吃披萨的吧？今天就让你们见识一下啊！看看这披萨，色香味俱全啊，简直是披萨里的豪华配比吧！看看这拉丝儿，芝士控一本满足。我本来以为都是芝士会很腻，但是上面的配菜很好的中和了芝士有点黏腻的口感，吃在嘴里的感觉不会太单一，配菜多了一丝嚼头，而且味道也很丰富。但是由于少了那层面饼，吃起来没那么有嚼劲了，软绵绵的。不过总体来说还蛮不错的哎，别光顾着自己看了，艾特你的小伙伴一起来试试这个创新版芝士披萨。马上就是元宵节了，大家都准备好吃汤圆了吗？什么？北方都吃饺子？北方人打啥节都吃饺子？听我的，奥乔味汤圆、咸蛋黄芝士汤圆、巧克力味汤圆、玫瑰味汤圆。现在汤圆口味真的是五花八门，吃完这些我就得去医院打胰岛素。哎，不过为什么没有肉馅汤圆呢？一定很带劲。前段时间有个巧克力果汤圆是非常的火啊，我作为一个美食博主，为什么没有来做呢？肯定不是因为我手残做不出来啊，放过自己吧，同志们，现买不好吗？你看这些个汤圆啊，一看就知道吃完要打胰岛素。接下来就是五讲竞猜环节，吃到哪个味道算哪个。你看这黄澄澄的汤圆，没猜错的话一定是奥巧味的吧。耶，居然是咸蛋黄芝士味的，外面的皮一点味道都没有，里面就是咸蛋黄的味儿，芝士味不是很浓，几乎吃不到，整体来说一般般吧。看着黢黑的外表，我想它一定是巧克力味的。哦，猜错了，是奥利奥巧克力味的，外面的皮依旧没有味道，里面的馅很像奥利奥麦旋风的口感，但是比麦旋风要甜一点，这个比咸蛋黄的要好吃。哎，接下来就是真的要捞幸运儿了，完全不知道哪个对哪个了，我大胆预测这个一定不是肉的。你们要不猜一下这个是什么味道，猜对了我买十袋送到你家。哇，玫瑰味的，居然能吃到玫瑰花瓣，花的味道很浓但不是很甜。不过这种跟花有关的食物为什么都有一股鲜花饼的味道？这个要还是玫瑰味的就奖励我啊，再吃一个。哇，我开游戏王都不一定有这运气，好苦啊，太苦了，胰岛素都能苦得吐出来。不过有一说一哦，这个奥乔口味的真的蛮好吃的，推荐大家可以买来尝试一下，不要再遇到什么节都吃饺子了。